大家好，欢迎收听收看刘伯的 Uber 司机实战手册。刘伯之所以要录这个节目，实在是每天有太多的司机打电话来，然后一问连职业驾照都没有，情况之下怎么办？去考啊，考就有了。怎么考？网络上报考，然后体检加机械加那个笔试可以先考，然后路考的部分到时候你再带着，因为它路考有时间嘛，它不是说随到随考。有地方还要排队，所以你这个机械常识跟体检都过了之后，这个合格的成绩单，你在路考的柜台报到的时候，你就拿过去，这样就可以开始来考那个考那个职业小客车的这个驾照的路考。那个路考的部分是有点刁难的，所以要去驾训班练习才容易过了哈。台北有一些原地考照的驾训班，你若有需要啊，也可以赖刘伯屋。那现在使用刘伯屋的注册码的连结，注册为 Uber 的新司机啊，刘伯屋个人自掏腰包送这个 Uber 的磁贴了哈。这个磁贴有个好处就是你在到达客人的地点的时候，因为我们车身不是黄色的，所以客人可能辨认不出来。如果你的车子的右侧贴这个Uber 的磁贴的标志的话，那客人一看啊就知道这台是 Uber 的哈。如果他来不及看你的车号的话，虽然他也有这个资讯可以看，但是有时候你开过去的时候他就看不到了。所以如果有这个磁贴的话，就是好处了。刘伯屋想到这些新手的司机的需要了哈，所以就自己掏腰包啊，嘿，你不要跑去 Uber 的柜台跟他说，我现在送磁贴，为什么我没有这样子？你找刘伯屋了哈。那要用刘伯屋的注册码连结注册为新司机的话，才有办法送，不然一人对众人做几万的嘛不够用了哈。这个一个成本也是好几十块，加上邮寄的费用的话也是好几十块，好就这样子啊。不是有这个磁贴就万能了，还有客人一上车，你还是要问看看是不是某某先生，避免载到别人的客人你的客人没上车，你再把别人的客人载走，尤其是很热闹的地方，那一次叫车就是3台5台的 Uber 过来。你要再对哈。好，现在继续讲第二集了哈。从机械常识的思维题，第二集从30题讲到60题。第30题，前轮校正不准确，除驾驶困难外，轮胎磨耗也会增加圈这常识哈。第31题。自动排挡车故障需脱翼时，必须将差速器端的传动轴拆下，否则变速箱会因这个润滑不良而受损通常我们都不会去拆那个东西，通常都是拖吊车，它会把你这个架起来，轮胎架起来，所以他这样讲是对的。圈。第32题，由前进档换入倒档，一定要汽车完全停止后再操作了哈，答案是圈。卖给哈，其实还在动的时候不要一直换挡，尤其是前进倒退档哈。第33题，大型车自动变速箱之使用与小型车相似，需视路况及交通状况确定速度及选择档位，答案是圈。第34题。大型车自动变速箱与小型车相同，严禁空档滑行，否则会损坏变速箱，答案是圈。第35题，自排车换挡时，某些特定档位需压下按钮，为防止错误，平时使用时需养成不压按钮的习惯，在于使用特定档位时才压按钮，答案是圈。不用手卖黑白机需要用的时候才机不过通常都是一档到底的啦，除非是去山路什么才有可能换挡。那第36题，所以这一题是圈第36题，动力转向系统若液压辅助失效，车子仍可行驶，但方向盘变得沉重了对，没有错，你可能没有开过那种没有那个动力转向系统的那个辅助系统的那个车，那个方向盘好重，叫做受力方向盘受力这个扭力好，所以这只是圈的它失效的话是很重的。来，第37题，空气刹车系统管路漏气，造成气压不足时，弹簧刹车会自动刹住，无法行驶，答案是圈的。这个你遇到你就知道，别叮别当。好，
第38题，装有触媒转换器的汽车行驶后不可停放在草地或易燃物品上面，以免发生火灾。答案是圈。第39题，冷却系统只要副水箱载满水位，主水箱不必检查也不会有问题。答案是叉。第40题，引擎冷却水内含有防冻液或防锈剂，可不必更换。答案是叉，还是要定时的更换。第41题，新车在磨合时期要避免高速行驶，以紧急刹车。新车磨合被超了哈，答案是圈。第42题，装触媒转换器的汽车一定要使用无铅汽油。答案是圈。第43题，急速踩放油门的踏板会造成耗油，以增加排放污染气体之不良现象。答案是圈。卡麦哈真哈。第44题，使用电动汽车帮浦的汽车油箱缺油时，易使电动汽油帮浦损坏。答案是圈。第45题，排气涡轮增压器是以引擎机油来润滑。答案圈。第46题，汽油喷射系统汽车其空气吸入口较低，涉水深度不可超过车轮的一半。你看那个下雨，然后淹水掉车就是超过一半啊。来，第47题，引擎状况良好，燃料滤清器仍需定期的更换。答案是圈。第48题，装触媒转换器的汽油车可以添加高级汽油。答案是错的，叉。来，什么有的什么有啦，不要乱加。第49题，正时皮带需定期更换，否则断裂时会严重损坏引擎。答案是圈。第50题，机油滤清器需按照汽车使用手册上面的规定定期的更换。答案是圈。第51题，检查引擎机油时，车子要停放在平坦的地面，且在引擎运转中检查。答案是叉，引擎运转中不能检查。第52题，汽油行驶于积水路面时，不可勉强行驶，否则会造成引擎的严重损坏了哈。答案是圈。第53题，引擎运转中冷却系统副水箱的液面越来越低，表示正常。答案是叉，不正常。第54题，汽车引擎冷却系统装有节温器，可缩短引擎的温热时间。答案是圈。第55题，发现引擎过热时应立即停车，但在高温状态下不可旋开水箱，避免烫伤。答案是圈。引擎机油如变乳白色，表示冷却水已经混入了机油，需送产检修。答案是圈。第57题，为提升引擎动力，可拆下消音器。叉。第58题，拆下引擎冷却系统的节温器，可节省燃料的消耗。答案是叉的。第59题，空气滤清器太脏未更换，会造成耗油及降低马力等现象。答案是圈。第60题，引擎低温发动，排气管内会滴水，是正常的现象啊。你偶尔会看到人家滴水，那是正常的现象。好，那就是30题思维题，机械常识的思维题30题到60题了哈。喜欢刘波的影片，欢迎按赞按分享。那要考职业驾照的这个机械常识，你可以用听的啦哈，听的应该也是有印象，考试的时候就会过。但你如果能够把它印出来读的话，应该是更好。那驾训班都有这个题库可以看啊，跟这个是一样的题库，那也是可以，也是要看一下。笔试的部分其实是容易的，路考的部分是有点刁难，要去驾训班练习才会过了哈。那你如果是很厉害的话，当然没话讲，但大部分都没有很厉害了。10个去5个没过了，现在还是这个比例。但因为太紧张，所以
居家班练的话，可以提高过考率啊。现在刘博屋有一个这个磁贴要送给 Uber 的新司机啊，使用影片下端的这个资料注册为 Uber 的新司机，那刘博屋个人送磁贴，这个磁贴是很好用的嘿。你车子开到一个定点之后，要载客人上来了哈，他因为我们车子不是黄色的，所以有时候他没有看到你的那个车牌，他就没有办法判断。你如果车子的侧面有这个磁贴的话，那客人一看就知道他的车来了。但是上车你还是要问一下，避免你载到别人的客人。有的地方叫 Uber 的很多。然后上海不见得是你的客人，你把别人的客人载走，你自己的客人丢在现场，这很麻烦。然后所以这个磁贴有这个功能，但是你是还是要问一下啊，避免载错客人啊。所以现在开始，影片下端有这个注册连结，欢迎新司机了哈，用这个来填资料啊。职业驾照一定要考，职业驾照没有考的白问的，问一堆车子多少钱啊，怎么买啦，然后这个生意好不好啦。Uber 抽33%，谁跟你讲 Uber 抽33%？那个广告都是乱讲的。Uber 抽25%啦，啊，车子的成本、油的成本也加进去，那你其他的小黄不用油吗？所以这个有的广告都很伤啊，害刘博每次都要回答这个问题。那个，所以他广告打很大，某某车队了，广告打很大，都说 Uber 抽33%，Uber 抽25%。啊，其他的车队，其他车队真的没有抽到这个%吗？你把装表的费用，把它其他的费用都加进去，也是20几%啦。所以这个问题就不要再问刘博屋了，回答到有点辛苦了。好，这个是机械常识的4问题，就这样子了，拜拜。